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下礼拜嘅客家新闻杂志，我是李丽。专家学者上菜提出警告，全球暖化造成极端气候，像高温、遭太水、遭旱也着天灾。旱高会使旱开到会偏冲海，都会影响农作物生长，粮食供应当有可能会听唔到需求。也是这人类就要发展出有能力适应新环境的品种。嘅新品种嘅来源，其实就要对种严库当中去拓去育成。听听记者宋颖娥同蔡依松嘅报道来看样嘅，透过播种、育种来捍卫食材。今日诺贝尔本土係27度，唔過看我做個安排，因為一下我哋係睇國家作為種研中心嘅總體儲存室地步喲，一地步溫度將1度，相對濕度係45%，保持安尼嘅溫度同濕度，就係要保持一條種研嘅播種嘅鐵線咯，因為將來係講係氣候變遷嘅話呢，就要靠一條種研來做先種嘅部分。要适合哈。种源库目前有10万份的种源，短期库呢主要是提供育种加使用，那中期库呢主要是放一些我们需要种源分赠，然后评估的一些材料。那长期库呢主要是永续保存，大概可以放到80到100年。所有嘅人送到种研库之前，就會先詳細調討。看起來唔正有結果嘅人，出開就會妥協。靠天包裝地位，如係正確嘅品種，再個100粒混做幾款，包好放出來。因為種研冇辦法用人嘅方式來保存，就會睇天空種嚟保種。農資所就睇亞隻嘅保存係200多種品類嘅溫帶桃樹。像我们每年在观察，那你就会知道有一些是稳定的，有一些是不稳定的。我们会持续做杂交育种，然后去选就是更趋冷量更低，然后可以更适应未来环境的。每一款種研都可能係人類將來做得嚴謹氣候變遷下，多變栽培環境一定保護東西。尤其野生種研還個有抵抗偏蟲害、對抗各種唔正常天時嘅基因，該適合來做育種嘅基礎材料。對於水資源缺乏來說呢，台灣的這些原生山地陸稻呢，因為它本身的遺傳特性呢，就是它的需水量比較少，我們可以拿它來做一個雜交的親本，把它導入這樣的特性在我們的水稻當中。那另外呢，有關於野生稻，它可能含有許多的一個抗病抗蟲的一些基因。等等研究人員來到田區囤禾花嚟下來，回到生養食過後，囤花粉天天嚟撲下來，進行澳洲野生土囤台南4號水土為第300花。野生稻的第2對染色體導到這個栽培稻的裡面去，只導第2對啊。以後這一株的話，就是帶有野生稻第2對染色體。那12株裡面就可以去看出哪一個野生稻帶有什麼特性。像我們如果把它拿到耐熱篩選處去篩，看起來結實力很好，或者是米質很好，就是代表這個野生稻有耐熱的這個基因在第2對染色體上。長期落成咗水土育種同基因體研究嘅農資所副研究員李長丕，睇溫濕度總係各種各樣嘅野生土。希望對亞地位潛出對抗各種唔正常天時嘅基因，來研究將來按度變化嘅氣候環境。我們從其他國際稻米研究所引進來這些野生稻種，像這個是非洲的，這個是中南美的，這一些的話，像這一種就非常耐旱，這一種就會是非常耐鹽。唔過育種無按改愛改叫。參水土來講，對插膠到培育出新品種，天無愛10年，高數土壤愛25年。按你睇得到氣候變遷帶來安泰嘅變化下，農資所加強實施公基研究，希望大家培育出新品種。從種源庫出來，然後經過
基因体的研究，然后我们用分子辅助育种的方法，标定我们要的这些基因的性状，然后跟表型体一起结合，这样有效的来运用，可以大幅缩短那个时间了哈。还撑得住的，就会结死；撑不住的，它就会变空的，几乎都空掉。水土耐热期限，其中一个重点就係看野谷有幾近呢。因為水土耐熱期限人地位嘅溫度有44度安高。李聰批提亞只嘅長期觀察，記錄無共用品種水土面對暖化環境嘅適應力。我就看哪一些品種，哪一些品系在裡面可以，或者是種源，那表現得比較好，那我們就可以拿出來就趕快做雜交。雜交之後再進去篩，一方面用分子標誌，一方面配合這種設施來篩選，就會很快就達到我們要的一個目標。將來嘅氣候越來越增多，對高溫、高濕、做太水都不太風，都從一件模擬器就做得用面板來實現，防極短長時間的環境變化。我們把作物放到這個裡面去，經過2個小時之後的處理，就是逆境的環境之後呢，我們就可以做後續的一些所謂的防災啦、減災啦，或者是一些作物的一些抗災的一些研究。按多年來，台灣建築田環、台南農改場同嘉義大學合作，反而9年先育出3種耐旱嘅水土品種，就體驗世界用嘅錯。這3個品種其實一開始我們可能是着眼在它的耐旱能力，但是後來發現都有符合特定市場的需求。好，我們3個品種都有農友技轉。嘉泰、台南別好，唔單止成長期高短，更唔是落按到位皮，最重要係以上水上嚟到30%。上水又有物理化強嘅特殊性。喺彰化後生農民陳建開為4000來買嘉泰台南結好來種嘅硬件，不過而每次曝光市場為1多人接受就還唔低。它的單價它的 CP 值高不高，客人接不接受容不容易取得我覺得這個是未來我們種出來在推廣的時候可能會比較會遇到的一些問題點。一下天時未做田環就係潑太水，影響到農作物嘅生產。大幫播種留下好環境同基因多樣性，再個經過科學試驗，加強顯出未培育出韓國適應將來天時形態嘅超級作物種源，繼續來種作，路線百度來育有幫土地行嘅人。